以后想吃豆腐和豆腐脑了，别再出去买了。家里只要有黄豆，自己就能做。吃过一次自己做的，就再也不会买外面各种添加的豆腐脑了。自己做，真材实料，干净卫生，吃着也放心。首先准备一碗干黄豆，提前浸泡一夜，洗净后倒入破壁机，倒入六碗清水，按果蔬键打成生豆浆。一定要打成生豆浆，因为里面有豆渣，煮熟的话口感不好，记得多打两遍，越细越好。然后豆浆给它倒入过滤袋里，过滤出豆渣。豆渣可是好东西，千万别扔了，用它炸丸子、包包子、烙饼都很好吃。然后把豆浆倒进锅里，开锅以后煮五分钟，要不停地搅拌，防止糊锅底。我每天都分享家常美食，您可以点个赞，留个关注，方便下次想吃不会做时，随时可以找得到我。煮好后关火，重点来了，做豆腐脑关键的就是这个豆腐王内酯。把一袋豆腐王倒入大碗里，加一点点温水，给它搅拌化开。棉布豆腐王和豆腐膜具有一整套的，我放到视频左下角了，有需要的可以购买哦。豆浆倒入后不用搅动，轻轻打去上面的浮沫，盖个盖子静置15分钟，嫩嫩滑滑的豆腐脑就好了，一点不比外面买的差。想吃甜口或咸口的，根据自己口味做就行。吃不完把剩下的放进豆腐模具里整理一下，盖上盖子压两个小时，这样豆腐就做好了。自己做的豆腐豆香味十足，和外面买的完全不一样。喜欢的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